定要知道这个新东家他的诚意跟善意。新东家他说他的所有的企业服务都是最重要的，他了解服务才能带来好的生意。服务好，生意源源不断；服务不好，生意呢就不好。所以呢，我们理赔才会放宽，我们核保呢才会尽量贴近大家的需求。然后我们新东家对这个有业务贡献的人，他非常的尊敬。比如说业绩王，他一定亲自请他吃饭，请他的客户吃饭，然后表示他的感激。然后呢，新东家他说公司是我们的，所以他才会说每次增资的时候把一些股份让大家来认购。那新东家也下定决心要把南山变成最好的方式。他说有4万人要在这边吃饭，有400万的客户需要我们提供最好的服务。新东家还告诉我们，客户就是衣食父母，对父母亲不可以不孝，不孝的人的话没有福报，就这么回事。然后呢，新东家最近知道了，我们有些同仁非常辛苦，有的收入还一点点还被法院查封，生活呢很辛苦，甚至有一个同仁一天呢花的钱不能超过100块钱呢，100块钱他就没有办法用他的钱被法院查封。我们都知道了，想办法救济。那另外一位主管告诉我说，你写一个办法，来帮助这些很辛苦的这些同仁。那我写出办法，希望公司内外勤主管一起来乐捐，希望能够达到500万。然后呢，新东家再出500万，有1000万来帮助这些。新东家讲一句话，他说：“我平常对外人我都这么慷慨的帮忙，对自己的同仁、自己的家人，当然要更认真帮忙。你们不用出，都我来付。”他是这样。新东家下决心要把公司弄好。他说：“这是最大的福报，做好了以后对社会是最大的贡献。”新东家也承认，将来他的股份95%要捐给社会，所以我们都被他感动到了。内外勤一起努力，一起打拼，让南山更好。很快的，我们走向亚洲，走向中国，让大家更开广的前途。当然，南山有很多的问题要解决，包括你们所在乎的这沟通。我们很希望，就算是我没有太多的权利，你们要找我沟通，我随时都愿意。但是我的专长在于协助大家做好推销，做好组织发展，做好业务管理，这个呢是我的专长。只要用得到的，你们请便。那公司呢，还有郭先生，我特别强调，郭先生真的是很有爱心，他跟你们也沟通过。郭先生讲一句话，他说：任何一个人，我们都要帮助他成功，做好的我们要恭喜他，然后我们要雪中送炭。你们要记得要雪中送炭。最近他做了一件事情，有些营业处经营不好的，他呢亲自辅导。他说抢救贫穷大计划开始要展开，真是这样子。所以这些同仁这种领导、这种爱心，很让我们感动，你知道吗？我顺便告诉大家，我今天身体并不舒服，我早上还去看门诊，我一包药还在这里，刚才吃饭的时候还在吃药，没办法，因为我是觉得能够帮助南山更好，南山是我的故乡啊，这些是我的弟兄啊，我愿意尽力，就这么回事。那该说的我已经说了，可能同仁你有意见哈？不好意思，我有个简单的问题。你说。对，就是这边有告诉我们说2月24号已经帮我们投保了对不对？那我要问的是说，我们的公积金已经停了吗 ？OK， 好，这个部分律师可以来回答一下。2月24号帮大家投保，那所以呢，这个刚跟大家报告是3月1号开始实施了那刚刚那个黄协理有提到当然第一个当然这是一个过渡时期的短暂措施那不好意思，就是说3月1号已经开始停了，是不是？意思就是说我们的公积金在3月1号已经开始正式停了，是不是？对。可是我们都不知道耶。所以我们今天开这个说明会，那跟大家报告这个事情。那当然，刚刚黄协也提到，就是说，我们也了解到，其实在座各位很多当年是有向劳保局表达过，说你们的劳健保其实是不好意思，再讲一下。不好意思哈。对。那我的意思说，这是怎么个停法？第一个，我们已经有的公积金就 stop 停在那里了，是不是这个意思？不准动。然后呢？接下去我们3月1号开始的公积金不再提拨了，是这个意思吗？因为我不懂何谓的停了，是之前的东西呢是
全部公司回收回去了，将来以这个薪资为主，好，还是说之前的不管在座的有多少钱每一个业务员多少钱都不准动了，就停在那边，将来再说。现在先停，好，所以呢开始停了，先这样子吗？来，我了解你的问题。OK，我了解你的问题。停的话，那这个钱不管是有没有劳保的新旧制，不管是怎么样，你们做，可是这个钱是我们之前累积的，你们要做这个动作之前又高出我们耶。OK，我了解你的问题。在3月1号之前，公司已经提拨在你这个公积金账户你的名下你的名下已经有一笔公积金了嘛？那一笔钱呢，依然是你的公司不会去动它。那一笔钱还是在你的这个公积金个人的这个你的名下里面就对了。假设说里面已经有100万了，那100万就继续留在那边。那就是呢，等到按照公积金规程呢，等到你跟公司终止合约，包括业务代表合约都终止以后，你如果是业务主管公积金，那当然是业务主管合约终止以后返还。那如果是业务代表的公积金，就是业务代表合约终止以后返还那100万的部分。那3月1号以后呢？3月1号以后，所谓停是指3月1号以后就不再提拨进你那个账户里面。你那个100万，就是说除了你的投资报酬那个利息之外，那公司不会再投新的进去，那就是用那个6%的那个劳退的那个6%去取代掉了。这个我刚刚的所谓的停的意思是这样子，好不好？好，请问他做这件事情不需要经过我们签名同意吗？然后再来一点，就是说你让劳健保帮我们提出来，也都不需要签名同意。比如说，我看我今天都在南山，那我的健保。我的3个小孩是加在我这边，我是加在外面的工会。那我的加到外面的话，我的费用比较小。那我如果移到移回来公司的话，我现在移回来公司，我的劳健保加起来的费用会比加在我身上更高。这公司没有让我选择的机会。如果我要加到哪里，那这方面未来如果推出的话，我这方面的损失是公司要承担吗？就是公司在之前跟劳保局沟通的时候，有2个部分一个就是说已经撤了，为什么还要再帮他们加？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我们希望能够有机会先跟各位沟通完之后，再进行加保的作业。那这2个建议还都被否决。当然，我们也希望说做任何措施之前能够充分跟各位沟通，但是主管机关的态度其实是很强硬的。那有关于刚刚就是说，您现在是依附在先生名下。跟所有的眷属嘛，那都是在依附在外面。那回来之后，在外面，我先是本来是在南山是2个分开的，他是主管，那我是业务专员的身份，到工会。对。然后那现在可是我的小孩子3个小孩子加在我身上，我的费用是比较低的。可是移回来的话，其实因为我们报账的话都报在业务员身上，所以我们的收入是比较高的。那我移回来到公司的话，我的投保金是会增加很多。那公司没有给我选择的机会，是我到底要把小孩子加在先生那边，还是加在我这边？它是有落差的，对不对？了解。所以，因为跟主管机关沟通之后，我们没有办法先跟各位沟通再加保，因此会有现在的这个说明会。公司希望能够做到，就是在3月份，如果因为你这样的状况，公司可以帮你恢复到之前你原先的状态，然后让你在过渡期间的权益都不受影响。希望能够做到这样。我看到这张单子因为所有你们所讲的，你们今天所出打的东西，我们完全都没有任何的文件资料，我们完全都不知道你要出打什么。那今天我们看到这张单子，我们才知道，原来必须要签离职声明书，然后要重签新的承揽合约。那新的承揽合约是对于我们已经19年前就已经在南山签旧的承揽合约的人，是完全不一样的合约呢？请问您这一张手上这份文件是哪一位发给您的？我是工会常务理事长文理，这文件是我整理的前4场的会议重点，完全没有任何的文件给我们，完全不知道今天来要做。因为我知道各位没有文件，是由他们会先整理。所以你刚刚要我们回答说，有没有什么意见？我们根本就不知道要干嘛，怎么会有意见呢？不好意思您请稍等一下，我先讲这个部分啊。
那在这边跟各位郑重声明哈，刚才葛先生跟蓝先生所发表的任何言论，我们都予以尊重，但不代表本公司。那各位手上如果有拿到任何文件，上面如果没有南山公司的署名，不是南山公司发的，也都不代表公司。那请各位自己判断里面的内容。那里面如果有任何叙述到南山公司，与南山公司有关的，那我们在这边都没有办法，给予任何的评论。那其他的问题我们可以再继续沟通。那您刚刚说什么？的问题是，除了那一份文件以外，您刚刚讲到说是不是需要签署任何的东西？没有，刚刚我有听到。OK， 好，我来回答。因为这个事情真的是非常的急促啊。刚才莎拉有讲过，官方确确实实态度非常的强硬，必须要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先办好这方面的事情。那办好了以后，我们马上总是要有一些应变的措施啊。那第一步，我们要跟公司内部所有的主管先沟通、先协调，然后呢，我们各地区也要沟通协调，然后营业经理也要沟通协调，然后呢，很快的，我们跟这个你们也要沟通协调。所以我们算起来的话，我们真的是马不停蹄。你跟着我也知道，真的是马不停蹄。那我刚才也讲过说，可能我们呢有些办法未必周延啊，比如说将来要怎么样能够回到从前。我们第一次所想的办法就是配合劳保局，他要求我们这样做的办法。但是呢，很多人认为说这样不行啊，我会害怕这个合约将来只要失效的话，那我的权益会不会有影响啊？我们也觉得说，这个确确实实是要考量。所以我们昨天回去了，5点钟马上开会，开会了以后呢，今天我们就不做这样子的方式，因为我们要想出一个让大家更简单、更方便。然后权益呢更有保障、更有信心的方法来做。那我再重申一点，大家有心在南山，这就是南山的好伙伴。南山一定会尽最大的力量来协助大家，让大家的权益不受影响。那好好的打拼，这不是很好吗？所以不用有太多的挂虑跟担心。另外还有说什么文字说明，以后所有事情我们都是以文字为凭。刚才我强调过了。公司这么大，假如说空口说白话，我们也可以按照这个来执行的话，请问以后谁负责啊？这是不可以的。说以后一切的事情，我们都会能够白纸黑字能够说明的清清楚楚，这点呢可以放心。然后呢，我们也怕说明的时间不够，因为这么多的人，也怕每一个问题也都不一样，所以呢，我们会要求我们的地区副总、分公司主管。还有业务行政主管，还有 ADF 这些呢，来协助大家。你们认为找谁方便？你的问题你个别跟他谈，他会协助你。我们的原则就是，任何人想要在南山好好的发展，我们都应该要帮助他，让他的权益不受影响，让他安心的去发展，就这样做。所以任何现在造成大家的困扰，我相信没有关系，你直接找刚才讲的，你认为找 RVP， 认为找 DM。内部公司经理，或找业务行政主管，或者 AD 通通可以，甚至找营业经理都可以。我们会尽全力的来协助大家，让大家能够安心的工作，这样好吗？那有没有什么还有人其他有问题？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尽量长话短说。投保的劳保是在工会，所以我是1到3月一次缴完。那你2月24号就帮我换掉了。那我可不可以现在不同意这样的做法，我自己再去回去吗？对，这也是一个很特殊的问题。再帮我恢复回来。就是刚才我所讲的。未来是因为以前的中间。那莎拉可不可以简单先回答一下？可以。但是公司对于就是整个行政的配套要想出一个比较简便的方式吧，让各位。这是公司的事情啊，那公积金再帮我恢复回来，那等。什么高等行政法院那些判决，那个我们不知道他要等多久。可是现在的话，我可以选择，我还是回去工会投保，然后我也可以选择公积金帮我恢复回来。可以。OK， 那因为时间的关系你请。请问一下，我已经最近申请劳保
保年金了，那你们2月24号帮我加保，我已经不具劳保的身份了，因为我已经开始申请劳保年金，这样子公积金才会再给我出来。这也是很专业的问题，让他再来。可能需要各自了解，如果是已经行领过劳的年纪的话，那因为这个部分我们需要跟劳保局这边来确认。好，抱歉，去打断一下，这个是葛先个人的意见。我跟你讲我个人的意见已经影响到整个南山被罚钱所以我的个人意见还蛮重要的，大家听清楚我们崔律师他有他的意见，他个人的意见我也很尊重第一件事情，你在刚刚有一位是劳保再加保的43900最高的你自己自付的，对不对？每一个人你在任何地方打工，每一个雇主都可以帮你加保劳保，劳保是可以重复的，但是健保只能在一个地方投保，了解吗？这是第一件事情所以有很多人会跑来问我们说这怎么办？去问劳保局了，这个答案都是一致的我用的是行政命令的法案而不是个别的官司，我们是用整个的是通例。那至于说我讲说2个地方可以同时加保 ，OK， 但我必须可以了。但我想还有一个问题是劳保局我们必须要说一下就是说劳保局这边我们工会已经跟劳保局说了一件事情，是帮助我们业务员的问题。我们讲完了你就知道了。工会在这里依照劳保条例，我们请劳保局不可以把我们，我想可以了，不是，没有，我这样专业的不能讲到，可以了，就是他现在不可以把我们片面从职业工会退保，记住但是呢，今天我有问题。我跟你讲，我跟你讲，因为我只缴我们到3月。你听我讲因为你们现在是在职业工会嘛，你要去缴钱嘛，对不对？缴钱是 OK 的，这个是没有问题。先这样子好，这样了解吗？可以了，可以。2月24号帮我投保，我就重复投保重复投保，劳保是没有问题，可以重复投保。健保，这样懂吗？健保不可以，听懂了没有？OK， 好，谢谢。我想任何一个人的问题，虽然我们在座的不一定能够回答你们的问题，但是呢，公司有更了解的专业人员会协助大家。我再三强调，任何一个人在南山有心要作业，我们都会全力的支持他。我们每一个人的职务都不一定是专门办劳保的，所以有些没有办法在这边解释得很清楚，非常抱歉。但是你的问题提出来，我们有专家会帮助大家解决，就是让大家安安心心的去作业。由于时间的关系，我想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我们刚才讲过，我们的管道就是分公司主管、地区主管，还有我们的 ADE、APM， 还有业务行政主管都会协助大家。最后祝大家身体健康，事业顺利谢谢大家，谢谢。有问题的业务员可以来找我。各位同仁，如果你们有这些细节的问题，其实可以找我们的分工主管，可以找我，或找我们的 ADM， 好不好？我们之后会给你们比较详细的解说，好不好？